已经跟报丧似的啊！你敲门还怎么敲啊？你知道吗？错误的敲门方式可能会得罪人哦。你平时是不是也敲错了？敲门啊，是属于礼仪的一种，不知道的赶紧来学。一定不要连续不断的急促的敲门，这种敲门声啊，俗称报丧式敲门。在古代啊，只有发生了丧事，别人来通知才会这样敲。二，不要用手掌去拍门，可以用单指法，像这样用食指的指节来敲。三，次数可以是2声或者3声都行。对于熟悉的人，一般是敲2声；如果跟门里面的人不熟，那就敲3声，要一轻二重。代表询问有人吗？我可以进来吗的意思。重点，如果你听见有人敲4声，千万别开门，门外可能有未知的危险在等着你。